臭豆腐，这个是什么味儿的来着？爆浆，爆浆，香辣，香辣。还有3根面筋，耶！然后我是喝的柠檬水，这位喝的是白开水，白开水还是温的，还是热的？保温杯里的白开水。这个是爆浆的。来，放你是哥。然而它根本就不会爆浆，它就是上面淋了一层像豆腐乳的融化了的豆腐乳。现在我和我舍友就坐在餐后里，这个酱蘸的多多的，蘸上它这个，哎，眼睛，你多蘸酱，然后一口下去，非常爽。我刚刚就是这么吃的。我感觉我这块酱比较诱人。我之前买的那一家是不刷酱的干烤，然后上面撒很多孜然和芝麻，但是它现在倒闭了。哇，真的好看哎！刚才我们现在在哪儿呢？我们现在在船上，什么船呢？大明湖，呸，五龙潭。对，现在在五龙潭是吧？我们现在即将不是现在在哪儿？现在在五龙潭。哦，现在在五龙潭。这个船的名字叫护城河，济南护城河游船，开了个寂寞，看不着了。没灯。然后这个是我们船前进的方向。没那个桥，因为是晚上，然后开着这个灯就显得非常的富丽堂皇。哎，他们的哇，哎呀，我用手机都能这么好看。非常开阔了已经。这个叫糖糕，然后又叫什么马拉糕，没吃过，可以尝一下。怎么说呢？黑米的味道，甜甜的，比馒头好吃点。哎，我咋感觉我们在这很危险？因为那后面正在施工。那儿是不是也有座？去那边要不？对，我感觉去别的地方。这是一种新的叫千叶酱香饼，它很碎，然后但是它的味道我觉得比酱香饼更好，因为它切的块小，它就入味儿。非常好吃。一包也被我们吃掉一半了。一包4块钱，一大包。我有节目，记住。今天我跟我同事去了那个济南市博物馆溜达了一圈儿。然后呢，济南市博物馆旁边有一个全程书房，全程书房就是那种免费看书自习的地方，24小时开放的那种。然后全程书房正好在搞活动，又被我薅到了羊毛，简直了！这本书1分钱买书，但是买的都是小朋友的书，因为我们家我的侄子啊、外甥啊，就是我的下一辈啊，男孩比较多，
而且正好这个是看拼音的，有几位男孩，我有几位侄子外甥什么的，就是正好是可以看这种书，所以就是1分钱买了，非常不错。这是我的一位同事，他说他要减肥，2天前他说他要减肥，然后今天就吃了这么多，还想去买饮料。而且馒头片是炸的，鸡蛋也是炸的，这个是肉，都是炸的。这一杯是苦荞茶，我也不知道，因为下面是绿茶，但我绿茶没了，我就问我同事要了一点儿。这一杯是乌龙茶，泡的有点多。我第一次泡这种乌龙茶，我不知道它泡开之后怎么这么多呀？就是基本上是半杯子茶叶。夏日必备冰镇西瓜和最近的新宠 Eve 椰子水，还冒着凉气儿呢。先挖中间一口，爽。夏天的人生当中没有西瓜是不可以的。还有我这个椰子水 ，Eve， 给你们几秒钟来体会一下这个中深意。是的，没错，你说对了。大声告诉我山人们，第一次喝这个椰子水是和我舍友一起，我俩都追山河令嘛，并且现在时间都已经过去这么久了，我们依旧还在山上，依旧还在上头当中。当时我俩看到这个椰子水的名字的时候，先是一愣，然后眉头紧锁，继而相视一笑，你知道的，就是那种慈祥而猥琐的微笑。就是我懂了，你懂了吗？哦，我懂了的微笑。是的 ，Eve， 谢儿。说实话，我到现在我把它倒进来。说实话，我到现在也没有明白Eve和谢儿之间到底是一种什么复杂的情感。好，打住，正经一点，来形容一下它的味道。它这个椰子水就是很清甜、晶莹透亮的那种感觉。如果用美人来形容的话，就是那种寡淡冷漠的高岭之花。看它的这个配料表啊，只有椰子水，热量是比较低的，而且还可以补充电解质。夏天运动完了之后也可以喝，它比矿泉水会多一丝甜味儿。是那种来自夏日海边椰林的天然甜味儿。这里是黑虎泉，黑虎泉这边的石头上也都是老虎，不过这些老虎都这个表情都挺蠢的，他们感觉很凶，但其实很蠢。看这一只，他说我很凶。看在众多的鱼当中，有一只巨大无比的，我天哪，怡然自得的，很悠闲的，淡定的，泰然自若的，在水中移动着，它移动的好缓慢呀。这是我舍友从洛阳千里迢迢背过来的，他自己做的蔓越莓饼干。本来有满满一盒，被我吃完了，特别好吃。
然后自己做的话，自己用烤箱烤的，然后自己做的话，不会放那么多糖，大部分都碎了，因为他坐火车过来比较颠簸。我现在在护城河这边，后面是正在白石泉打水的市民，然后转一个圈儿，这边也是正在打水的，这在黑虎泉打。好帅啊！这里是济南的泉城路，因为现在这个时间点吧是几点呀？我看这是3点15，所以说这个点儿在街上的人比较少，到了晚上人会比较多的。这个花也特别好看，跟假花一样。这是泉水直饮点，可以，它之所以这么设计往上喷，是因为你可以把嘴放过去，直接张着嘴喝，这样我们可以随时随地渴了就有水喝，而且还是泉水，还不是那种，然后就省钱了，省去了你去买矿泉水的钱了，这是真泉水。这边有恒隆啊、世贸啊一些大型的商场，然后这儿还有一个贵河。贵河的特点呢就是贵，还挺好看的，这样拍。这是对芙蓉街，今天不是周末，所以人没那么多，周末的时候人更多。